同人版辅食工具怎么去准备啊？你就按照我的月龄选购法啊，清晰明了，还不多花1分冤枉钱。首先，宝宝刚开始吃辅食这个阶段啊，是你整个辅食工具里面买的最多的一个阶段，后续你基本上就不用再怎么买了。第一个东西就是米粉，我建议大家啊，你们就买1桶就行，先买1桶先吃着，或者是有那种试用装，你们买试用装也可以。如果孩子对这个吃的挺好的，也没有敏的情况，你再继续买一个正装就行，只要买1桶就可以了，因为1桶吃完就不需要再吃了。然后就是宝宝的辅食机，辅食机一定要买。你别想着说我买一个什么捣蒜的呀，或者是什么那种大一点的辅食机啊，你用完你就知道了，不是很好用。因为大一点的辅食机，宝宝吃的东西啊，就2根土豆片啊，或者是2个胡萝卜片，你根本就打不碎，你就正儿八经的买1杯1刀就行了啊。如果说你比较讲究的话，你就买个2杯1刀就行。然后就是辅食锅，姐妹们，我强烈建议大家不要买小宝宝的辅食锅，因为小月龄啊，尤其是1岁以内的话，以蒸为主。就是做蒸的东西会比较多一些，你就买一个正常大人的便宜喽嗖的啊，8、90块钱，不超过200块钱整一个那种大蒸锅，然后孩子的所有东西都能蒸得进去。你会发现你买宝宝那个小辅食锅啊，你盖不上盖，有的时候那个碗太高盖不上盖，它沿儿特别矮。然后如果说你家有那种正常的蒸锅的话，你连买你都不需要买。所以说啊，你买那么老多锅啊，都是心理作用。就觉得拍照拍出来好看是吗？然后就是宝宝用得上的东西啊，比如宝宝的餐椅，这个是一定要买的。如果说你之前没有买过那种多功能椅的话，你就买一个成长椅，好清洗的就行啊。如果说你之前已经买过那种多功能椅的话，那你就正常继续用就可以了。下一个就是宝宝的围兜，买那种好清洗的，哎呀，不用花里胡哨，多好看呐！这支出来那支出来一块啊，宝宝戴起来不舒服，你就买一个好清洗的、轻巧的，然后速干的那种就行了。然后就是宝宝的辅食碗和辅食勺，孩子不会自主进食之前啊，你用啥碗都行，因为他也不会自己用啊，你用就自己家的平时的碗都可以啊。最重要的是你要买一个辅食勺，因为孩子嘴小，你家里面那个根池啊太土了太大了，塞不进去嘴，你就买个硅胶的啊辅食勺，小一点的就可以了，因为前期吃米粉再吃不了几口。到这里结束，姐妹们啥也不需要买了。像你说啊，用不用买刀啊，用不用买什么菜板啊，或者咋地的，反正我是没买，因为买也一点用没有，你就家里面用水果刀切吧2下就完事儿了，很简单，你不用说给孩子非得分出来，没有那个必要。下一个阶段就是孩子能吃颗粒稍微大一点东西的时候，比如说喝粥啊，或者是煮面条的时候，你只需要先买一个小的一个煮粥的锅。我为什么强烈的推荐？因为我用家里面电饭锅焖过那个粥，它不烂。就是老是不爆，那个粒儿它不爆，但是我用那种隔水的那种煮锅去煮粥，它那个粥就爆，孩子一碾它就碎，就很好用，而且还可以定时，你就前一天晚上定好时粥，第2天早上自己就好了，老方便了，而且一直能用到我家现在还在用。然后你说我煮面条那怎么办呢？家里有小奶锅没？小奶锅用一下就行了啊，整个小奶锅，或者没有的话买一个几10块钱整个小奶锅一煮就可以了，因为你后续这个东西它就煮面条，它别的它也用不上了。然后孩子等能自主进食的时候啊，你最后一个买的辅食工具就是宝宝的一个小餐盘啊，还有一个就宝宝的这个小餐具啊。你不要觉得说这个餐具我买完之后孩子怎么不会用或咋地啊，不要怀疑，不是工具的问题，是你家孩子能力没达到。等他达到了之后，他拿啥他都能放到嘴里面。然后这个餐盘你要保证就是孩子翻不下去就行了，别的就材质你们丰俭由人吧啊，米多点买个好点的，米少点买个差不多的就行。然后你说我还买啥呀？啥也不需要买啦啊，因为孩子到下一个阶段他就可以跟大人一起吃了。怎么整？孩子你家今天炒啥菜啊？比如说我今天我捞豆角的啊，这个豆角没拿出去之前，没放那么多咸蛋的时候，给孩子盛出来1份啊，然后你再调味，然后再自己再盛出来就 OK 了，就这么吃。不要说我单独再给孩子做，然后呢给他吃小灶啊，给他整几个这个菜，一点用没有，整的你就会发现你累的不像样之后，孩子不吃几口，但是你要自己做饭，家里面吃饭，你顺便给他带一口，那状态就完全不一样了，你还不累。所以说孩子吃辅食，你买工具真的没有那么的复杂啊，就很简单，真的就很简单。你们还有什么想买的，然后还吃不准的你在下面留言就完事儿了，我来帮你解答。